今天是葫芦岛之旅的最后一天了，我现在在绥中站，今天用一天的时间去一下九门口、绥上、长城。在绥中火车站的斜对面就是绥中汽车站了。九门口还是挺有名的，应该会有公交车吧，没有的话先坐个李家浦，实在不行前锁也行。进到车站了，班次还是蛮多的，是有九门口的车的，每天就一班，早上9点钟，还好来得够早，免去了诸多烦恼。咱们先上车，坐等发车。这辆车应该生意不错，还能加座呢，车上配备了马扎还有油桶。车上的广告很有意思，越看越像传销。早上9点钟，咱们出发了，从绥中县城到李家堡乡的九门口绥上长城64公里，需要2个小时到达，票价17块钱，车上配有售票员一位，司机配有外放大喇叭一个，看见人他就喊，特别有趣。绥中县位于辽西走廊最南端，南与秦皇岛的山海关交界，所以这里是关内的最后一道防线。县城所在地北宁天然屏障六股河，是个很好的防守据点，所以明朝在这里设立广宁前屯卫忠厚千户所，简称忠厚所。清朝把名字改了，在忠厚所前面加了个绥字，绥具有安抚安定之意，最终地名变成了绥中，一直沿用至今。大喇叭效果显著，人是越坐越多，10几个人了。克拉完了，开始全速前进，司机终于舍得开空调了。走的是102国道京哈线，路途还是蛮远的，一路上会经过很多乡镇。辽西走廊自古是进出关的重要通道，所以这条京哈线特别繁忙。不只是这条公路从这里经过，铁路高速也都挤在一块儿。京哈高速、京哈高铁、沈山铁路都在这条路的附近，一路上不要眨眼都可以有幸看到它们。今天乘客不多呀，小马扎、油漆桶都没派上用场。首先咱们路过第一个乡镇沙河镇，明朝在这里设有驿站，驿站设在猫眼河边，因猫眼河里都是细沙，所以驿站得名沙河站。一路上交通繁忙，大卡车特别多，时常会遇上堵车。现在到达第二个乡镇前卫镇，明朝在此地设立广宁前屯卫，后简称前卫，一直沿用至今。现在到了第三个乡镇高岭镇，明朝在此地设立驿站，因周围山岭较高，取名高岭站。现在咱们到了第四个乡镇前锁镇，明朝在此地设立忠前千户所，清代简称忠前所，民国简称前所。广宁前屯卫设在中间的前卫镇，下辖两个千户所，忠厚千户所在绥中县城，忠前千户所在前锁镇。两座千户所到前屯卫之间各设有一座驿站，沙河驿和高岭驿，形成一套完备的防御体系。到了前锁镇，人都吓光了，就我一个人去九门口啊。现在车子离开102国道了，拐进了小路，距离九门口还有19公里。现在到了第五个乡镇李家堡乡，明朝在此修建长城九门口，为了防守长城在此地修建城堡，后有山东李姓人家举家迁来，守城落户，得名李家堡。从这里到九门口还有6公里。朋友们，我到了，一下车就有村民兜售门票80块钱，买菜的票他把我送进来了，省了观光车10块钱，还挺划算。不坐观光车可以坐村民的三蹦子，只要5块钱。景区的门口是一条小型商业街，都已经11点多了，饿了先吃个饭再进去吧。这个外面卖什么的都有，就是没有吃饭的，但是这会儿饿得不行了，不吃饱饭爬不动长城啊。这里有个饺子馆，搞了一份最便宜的牛肉水饺，28块钱，太奢侈了。